幸运了一次。我看见你怎么又哭了？我就啊，不要吹我眼睛了。我的字都流没了，快快快快！流的泪流满面。来，化妆来。快！哎，再不演完，口水都流下来。我如果直接从后面抱了。我记得导演好像是说，是他说的是直接这么一翻，是我抱你大哥啊。啪啪两个大耳光。哎，你可就记得啊，这些场戏再接受再接下去这场戏你可是又拒绝我了，你要对我那么好吗？好，来吧，拍吧。对啊，他又拒绝我了，关键是就感觉是要分手了。他的，所以你还要把我拢进去吗？你要下场就不要，我们。救命啊！